在2004年呢，巩俐还凭借着她这些年的厚积薄发积累，获得了戛纳电影节的特别大奖。她是第一个获得这个特别大奖的华人影星。就说戛纳电影节跟中国电影在当时来看，这个缘分应该是很正面的，是因为我们确实华人世界里拿出了非常多的过硬的作品。你像今天我们提到的陈凯歌最好的电影《霸王别姬》，包括梁朝伟、张曼玉一些经典作品，人人都说好的。就是那个时候，戛纳电影节跟中国电影是正向的互动。那么当时呢，很多影星呢也借助戛纳电影节呢，在影片之外拓展了自己的影响，成为世界级的影星。你像巩俐，巩俐原来给这个西方人的印象是什么呢？就是一个土里土气的中国女人。因为你看巩俐那时不管是什么《菊豆》啊、《霸王别姬》啊这些片子，她都是演的旧中国的传统女人，穿的都是旧中国那些衣服。你得回来，你得回李家来。多大的气吗？张口就给咱一头大黑骡子。你不愿意归不愿意，你抡什么剪子？从1988年的《红高粱》开始，巩俐的荧幕亮相大部分都是中国传统女性的形象。巩俐在《红高粱》中饰演的九儿，是个倔强坚强的旧时代农村女性。大家先别走，我有话要说。咱的烧酒锅不能散伙。罗汉大哥，你在李家的日子久了，凡事还得您多张罗着。我一个女人家，全仗大家伙帮忙了。要是实在有不愿意干的，想走也不强留，这个月的工钱照发。日后想回来，还是咱烧酒锅上的人。我说，你们还是留下吧。到了1990年的《菊豆》，讲述的是中国上世纪20年代的故事。巩俐饰演的女主角菊豆，是一个被染坊老板买过来当媳妇儿的女人，受尽了老板的折磨。菊豆为了活命，只能隐忍。到了1991年的《大红灯笼高高挂》，巩俐在里面饰演的宋濂，虽然是一位民国期间的姨太太，穿起了华丽的旗袍，可是无论衣裳多么华丽，巩俐所演的角色依然是旧时代女性，依然没有摆脱社会地位低下的困境，只能依附于男人生存。